今日想同大家介绍一下廉政公署传承传承中学参与计划。计划透过多元化嘅活动，向中学生宣扬廉洁同埋诚信嘅信息，丰富翻佢哋嘅学习经历。等我派 Gretchen 嚟同大家睇下啦，去片。應該是不會舉報他的。舉報，因為這些是應該要做的事。好朋友來的，那大家是互相分享一下，是不是？叫他眼睛睡了。當然會啦，我很憎他的。坦白一點來說是會舉報他的，講笑而已。做人不要誠信來的，個人信任是最重要的，沒有了誠信是沒有任何東西的。就如同你做事，一種三公是一個不正常的。同廉署舉報，用哪個途徑？可能可以去這個分區辦事處舉報。我會去呢不同的分區辦事處，或者同埋或者是打電話，直情係或者嚟埋總部呢度去舉報佢。我在這裡呼籲18區的中學老師，如果看完以上片段而又有興趣參與的話，請跟我們廉署社區關係處青年及德育組聯絡，電話是2826-3374 2826-3374。除此之外，大家記得 like 我們的 Facebook page 傳承傳承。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，拜拜。我們只有一集而已。蛤？是喔。